本说下次约，但其实也不会约。可是其实台湾也是吧？哎，下次一起吃饭了。台北人也是这样，对对对，我真的会约啊。我们都是开玩笑的，真的想要去吃饭的话，我没有想要跟别人去吃饭，演一下，演一下。我每次都假的，因为我更不想跟别人去吃饭啊。他有，然后日本人说下次约。然后对对对，但其实也不会约。可是其实台湾也是吧？哎，下次一起吃饭了。台北人也是这样，对对对。我真的会约啊！啊，不会吗？你们真的有？我真的会约啊！会啊，会啊，我都很认真哎。这不是一个问候而已。没有，我就会说，哎，什么时候约？今天吗？明天？我就会问哎。我们都是开玩笑的。真的？对，你们都是很认真的 social 的一句话。吃饭吃饭，是一个招呼啊。对，佩德罗应该也是 social 的吧？下次约出来玩什么的。我也是一开始会误会那个台湾人的客套了，但现在懂了，就是下次吃饭是有会再见面，通常。所以一开始说下次吃饭，你就想说 OK， 我要把它记下来。一开始是会开始看我的行事，连我什么时候有空，然后他们觉得我有问题，也没有那么严重的，有一点。还是有一些人是真的会约你，对啦，有可是怎么判断那个下次再约？真的要吃跟真的没有是怎么判断？你们台湾人是怎么判断的？熟不熟吧？看眼神跟笑容吧。哎，那你来一个，就是假的，假的。比如说录完，有人说，哎，今天很有趣哦，谢谢，下次一起吃饭。好好好，我这个是没有，这个是客套。那你真的要吃嘞？我刚刚还相信了啊，你相信了？对。那你真的想要去吃饭的话，我没有想要跟他去吃饭，演一下，演一下，也是因为我每次都假的，因为我更不想跟别人去吃饭啊。他演不出，你自己比较，不然你示范一个真的啦。哎，那我们下次要约吃饭吧？就是加 AAA 吗？我感觉是演技很烂啊 ，AAA 好烂啊！你知道差别在哪吗？其实可以分析给大家，就是这个是客套。哦，那我们下次约吃饭哦。哦，下次约吃饭啊。语调，语调，哎，有差吗？有。其实差别在最后嘴巴有没有打开。什么？真的啦，真的，你们继续看，真的会再约你吃饭，然后讲，哎，好，下次吃哦，下次吃哦。他在等一个 feedback。哦。可是他说下次吃哦，下次吃哦。你可以在我们来互相约一下，来。哎呦，康哥，今天感谢你哎，真的啊。对啊，你吃饭了，吃饭了。一定要，一定要。真的，嗯。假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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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假的。你们不要相信，这只是两个台湾人而已。真的啦，大家去观察一下，真的要约的，他嘴巴会打开，回去就密你。请问什么时候吃？哎，我觉得 Patrick 讲的有点道理哎。真的吗？嘴巴张开好像，嘴巴闭上。